都叫做幸福。他的幸福没有在转角，他的幸福在动里。你知道，圣经就是这样的。神告诉我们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：你什么时候会找到一个归属？是因为当你在这个团体、在这个团队里面，当你摆上的时候，你会有幸福的感觉。阿们吗？阿们。什么时候你会开始关心教会的奉献？在你开始奉献的时候。什么时候你会开始关心教会的人能不能够看见得着这个世代的百姓，越来越多的人被神来触摸来信耶稣？就是在我开始传福音的时候。你知道，在我开始去执行神话语的时候，我就会开始去进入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我找到一个归属。阿们吗？阿们。求神祝福你，也祝福我，让我们都可以在神的话里面不断的来成长。我们是栽种神话语的人。阿们。我们在栽种神话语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断的浇灌，而且第二个，我们的态度是正确的；第三个，我们知道栽种需要时间；第四个，我们对于我们的种子和我们的幼苗要保护，并且我们也要自己被上帝所栽种在神的家中。阿们。跟你前后左右说，我要好好的被栽种在天权。阿们。栽种的时候，你要经历到，因为这不是我说的。再一次提醒你，这一段圣经的话，就是如果他们被栽于耶和华的殿中，这样的人就要发旺在神的院里。这样的人，即使到了年老人，要结果子，要满了枝浆而发青。阿们吗？求神祝福你，让我们一同来得着。我最后用一节圣经，我要结束在这里。你要翻的圣经是等一下，约珥书2章12节，圣经告诉我们，耶和华说：虽然如此，你们应当什么？禁食、哭泣、悲哀，一心归向我。神告诉我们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走过这样的日子，甚至是非常大的苦难。但是神很清楚的告诉我们，当我们在这一切的苦难里面的时候，在圣经里面2章13节，神说：撕裂心肠，不要撕裂衣服，要归向耶和华你们的神。他说到神，或者转译在14节，后悔留下余福。我可能曾经错过，但我因为认识神，但我因为在天权，我可以下半身是对的。阿们吗？我可能曾经在神的面前没有栽种，不管是栽种神的话，或栽种我自己，但是我现在开始，我被栽种。圣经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如果我们曾经觉得亏损、难处，神告诉我们2章24节，约珥书，他说：河捆必埋了什么？麦子；酒座与油座必有新酒和油怎么样？盈溢出来。甚至2章25节，我觉得是我非常喜欢的经文，送给你。他说：我们曾经被蝗虫吃掉我们的财物，被蝗虫吃掉我们的健康，被男子被蝗虫、被马蚱、被茧虫吃掉我们的人际关系、我们的亲子关系，吃掉我们的时间，吃掉我们永远都没有办法弥补回来的事情。但是神说，如果我愿意在神面前依靠他，最后一句话，他说：那些年所吃的，我要。阿们。神说：那些年所吃的，我要补还你们。再一次的好不好？你起立，你找到5个人，跟他讲，你和我都要经历神在我们身上的恩典。阿们。是如何？但重要的一件事情是，我们现在被神重新栽种，我们就要得着神所赐给我们的应许。阿们。这个应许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要发旺，就是我们要在神的面前要突破，就是我们要在神的面前满了枝浆而常发青。阿们吗？阿们。你一定经历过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经历过，到提款机里面去要领100块的日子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经历过，你觉得你很倒霉，倒霉到好像永远无法挽救，好像所有的衰事都临到我们身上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神说，如果我愿意在神的面前重新依靠我的神，最后理解圣经2章25节送给你。神说，当你愿意被栽种的时候，你要开始看见那些年所吃的，我要补还你们。阿们吗？再一次为你自己说，我要得着神对我栽种所说的应许。我要得着神对我栽种所说的应许。阿们。
所以，当我讲到栽种神国的思想的时候，我希望再一次的提醒你，在我们再一次这个祷告的过程当中，再一次的提醒你，这个手册在我们手上，不是只是叫我们拿着好玩。当你愿意这样祷告的时候，你要亲身的经历到一开始我跟你说的 Stanley Jones 牧师的见证，89岁的人，他叫每一个护士到他的病床前，都要说奉拿撒勒人耶稣的名，叫你起来行走。你要经历这个恩典，你要经历那个郑柔善姐妹所经历的恩典。死啊，你的权势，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呢？死亡啊，你的毒钩在哪里呢？你要亲身的经历到神在你身上给我们的突破和恩典，阿们吗？求神祝福你，常常祷告，不可灰心，让我们都要来经历到神的恩典和慈爱，阿们吗？上次我记得过年的时候是名家做见证吗？做你们公司的见证，对吗？即使在钢铁厂最没有办法得到恩典的时候，仍然要祷告，因为环境是事实，圣经的真理也是事实。要让神的话成就在我们当中，你就必须要一次的来依靠我们的神，阿们吗？我们一起要来祷告，我们都起立。我跟一些人讲这个见证，有一个姐妹，大概在1个月前，对不对？大概1个月前，我们在聚会的时候，她就拿着这个手册告诉我们，她说：“牧师，我今天用这个手册祷告。”我就在想，这有什么稀奇？3年前我不就教过你们了吗？其实我已经快要沮丧了。他说我用这个手册祷告，我那天早上用这个手册里面来祷告，说我的房子要租出去，会有人喜欢这个房子，会有人喜欢你。奇怪了，他是房子，你跟他讲什么话？结果这个姐妹说：“牧师，我就用这个手册的祷告词祷告，我说会有人喜欢我的房子，会有人要租这个房子。”他说好神奇哦，事情就发生了。他说当天下午就有人来租我们家的房子，我在那里已经放这个房子放了多久了？天长，1年有了吧？他说我已经放了那么久都没有租出去呢。我那天下定决心我去祷告，我就用这个手册祷告，祷告完下午就有恩典了。我只有2个感受，第一个，愿耶和华赐福于你；第二个，我只想当场一头撞墙。我真的很想一头撞墙。我为什么想一头撞墙？哇，这本手册给我的撒旦啊！撒旦进前我在那教鬼，要讲安那要干那祈祷，要怎么样来祷告？结果3年后，他才想到把这个手册拿起来。我已经很早就告诉他，这个姐妹曾经请我为她的土地祷告。他说：“牧师，你为我们的土地祷告，我不要卖出去。”你知道我们为他祷告的时候，2个数字跑进来。第一个数字，我告诉他这个第一个数字，神告诉我第2个数字。他说第一个数字隔1个礼拜，他告诉我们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第一个数字就是那个要买他们家土地的那个人所开的价钱的总值。你知道神这么奇妙，就先告诉我们你的土地要卖多少钱。可是为什么会有第2个数字？我相信，如果你用，我不能讲你用这个手册，我应该说你用神的话，因为这手册里面是神的话。我相信你如果用圣经来祷告，你会看到第2个数字，因为第2个数字比第1个数字高，大概将近150万台币。我很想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们常常在教会里面，我们听神的话，听神的道。但是我们有没有用神的话和神的道继续的来祷告来栽种？我就觉得我第1个念头就是感谢主啊，神赐福你。第2个我就想一头撞墙，因为我跟你讲这个东西已经讲3年。他说这么有效，我接下来那个手册去我们家土地祷告。你知道我要求神祝福你，我希望3年后，你不会告诉我说，牧师，这个3年前，这个有一件事情发生了，好不好？不要拖到3年，好吗？3个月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持守。那我也要告诉你，哈利路亚拉上为他的先生祷告，祷告多久？那比较久，20年。可是是不是我们都要这么久？不尽然。但不论是3个月、3年，或者20年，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，常常祷告，不可灰心。
栽种神的话，保护神的应许。